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这个由于下过雨哦，天气非常的有点小阴冷，我们来修一台空调。等会儿去，现在已经到了啊，应该马上我们去看一下什么情况，不制冷。啥牌的？奥克斯。然后打了跳了之后，然后会出现那种什么一个故障代码？是 F1啊，什么东西啊？又是 F1，我是什么意思啊？等我先看一下吧，啊。我打印来的。这个空调开一会儿会显示 F1，我们等会儿看一下是什么个情况。都来了，怎么可能不转呢？啥情况？外面现在？再测一下。啊？测一下 BP 变频的。变频的？对。这台奥克斯是变频的，显示 F1。我们先测一下看制冷剂，410环保型制冷剂，凉气怎么样？还行吧？可以，蛮明的。测一下有多少，应该是问题不大。你说我能不能听到？你这个人，那羊的味道。什么狐狸羊的味道？你滚犊子！你，呸！胡师傅这个人太不上路子了，我这只要一靠近他，就炸一样子。还给我来一句：“你听到了吗？”不要够了。F 级。啊？哦，有的时候不稳是吧？你别电压有时不稳，你看。干嘛？今天还没人开空调，就你。目前就有193。有什么意思？今天不够。我们空调再开个10几20分钟，看看情况。哦，再等一会儿，多等一会儿。一共2台空调，2台空调制冷剂都正常。这边是另外一台，然后现在就是2台空调，我们都把它打开了，再来测一下，看是否正常。2台我们现在都同时开了呢，大家有没有发现有问题了？2台空调就开了2台空调，只有170、175、176。如果比170或者是160几的话，空调就启动不了了，它就会只会一会儿启动一会儿启动不了，懂了吧？这就是电压的问题，看到吧？测零线和火线就可以了。现在稳在175。因为我们修工地的空调，有的时候工地上它这个机械的东西比较多，而且他们那种机械的东西用的电量就比较强，电压有的时候输出不够，就会导致这个空调，风扇转得很慢，但是压缩机它没有劲，就像人没干活没劲，知道吧？就是这个意思。人家说这个门缝里看人容易把人看扁了，这个巷道里看人啊，好像也看不扁，看的还是比较胖啊。这说明是该胖还是胖，跟这个扁不扁没关系。走了，回家了。干什么事？啊？什么干什么事？一天到晚干。走了，回家。马上这个都要停了，这台美国空调马上都要。走。这空调搞了也跟没搞一样。这个电压不稳的话没办法。刚才我们第一台奥克斯变频的，就它一台开的时候195，然后2台空调一开，突一下子变成170了，170多一点点，然后所以导致它这个电压不稳定的情况下，变频空调它就会弹故障码，但是定频呢一般它不会弹故障码，定频一般它都是停，那就是好像啥变化没有那种感觉，但是它就是没有冷气。但是变频的不一样，变频的它一般都会有通讯的那个故障代码，所以它显示了 F1。如果是你一插电它就 F1，那就是机器本身肯定就是有问题的，知道吧？你这种插电能开机能制冷，什么都运行正常，就是一定要量一下电压是否稳定，知道吧？这个如果小哥的这个粉丝啊，刚才有个钉子扎里边，我说把它拔出来了。
小哥在这里给大家讲啊，如果这个粉丝里边有在外打工住工地的啊，这个空调我建议你买定频空调，不要买变频空调。变频空调相对来讲比较矫情，知道吧？它只适合做女朋友。定频空调呢，它就是随便弄，在外出门打工，这个就适合当老婆，知道吧？尤其是工地啊，尤其是工地一定要选择定频空调，因为很多工地它都是电压不是很稳定，知道吧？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哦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